插播一则最新的消息，今年五一劳动节确定没有办法全国统一放假了。过去五一劳动节的时候，全国劳工向来都是带薪休假，可是如果是不适用劳基法族群，当天就没有办法放假，包含了军工教等行业。那么虽然先前陆续传出修法消息，希望全国的民众可以统一放假，可是行政官员13号对此表示呢，考量到了五一劳动节即将到来，贸然变动恐怕会造成民众行程安排的不便，仍需审慎研议，今年确定来不及执行。至于后续的五一劳动节是否要同步全国放假，则交由新政府决定。Hello， 我是庄宇杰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